曾是柜台小姐，33岁嫁给了爱情，如今大八岁，老公把她宠得像公主。在这个心浮气躁的社会，留下了很多剩女剩男，甚至那些已经已婚人士也在纷纷感叹爱情的美好。特别是在娱乐圈里，能不忘初心遇见爱情，维稳爱情，都是很不容易的事情。而今天要说的这对夫妻，或许很多人都不熟悉他们，他们就是何润东夫妇。其实何润东早年就已经爆红了，当年他拍了不少热剧，比如有《风云》《一米阳光》《玉观音》《三国》《楚汉传奇》《卧虎藏龙》《泡沫之夏》。而在最近几年又拍了《那年花开月正圆》《三少爷的剑》，让很多人再次勾起对他的回忆。确实，何润东似乎是一个不想自己太红的男明星，他很少参加综艺节目，不炒作林绯闻。特别是关于自己的生活，何润东很少提及。而他的妻子培根当年是一个专柜小姐，在柜台那里卖东西的，两人恋爱二年后，培根开始辞掉工作，专心照顾何润东。虽然自己是一个一线明星的女友，但是培根和何润东恋爱到结婚11年时间里，一直都是很低调的。两人虽然相差八岁，不过看得出他们两情相悦。并且何润东就庞佛剧中的角色，把培根宠得像个公主。不得不感慨，帅的人都在宠老婆了，现在何润东就差做一个女儿奴了，希望他们能早点有自己的孩子，相信一定会是很漂亮的。